这渡劫之人，似是长庚。长庚只是伪装，难怪我们迟迟找不出他。他离开熊岛之后，便立刻渡劫，想必是法宝加身，致他灵力猛增。长庚第一次出现是在东海龙宫，东海龙宫进出只有一条路，也就是说，长庚的真身就在当时龙宫诸人当中。若不是龙族的人，那就是渡仙门的人。将长庚的身份引向渡仙门。文静道友，你向我求取的计策可以实施了。这场渡劫太过于招摇，必定会引发新的因果。西坊教已经盯上我了。我的指蝶在外探得，有人传言说此次渡劫就是长庚所为，而且这长庚还就藏在渡仙门内。西坊教在暗处，抓不住他们，我们只能永远处于被动。现在他们认出了你，你只需自认身份，自然可以引蛇出洞。这身份我是万万认不得呀，完成龙族上天计划才行啊。那西坊教呢？他们要开启天下大劫，你却在操心你的龙族上天计划。此时此刻，只有让天庭介入龙宫之事，才是最好的结果。现在不可操之过急嘛。身子别走，别走啊，身子。说，我想通了。虽然此次历劫之事太过招摇，但外界并不知道真正的渡劫之人其实是我呀。我知道。那仙子除外。既然如此，我只需要将此事稍加引导，把渡劫之人的身份引向别处，就能给我留下一定的操作空间。怎么样？您给谁？这个人自然要离我越远越好，也不能是渡仙门的人。比如我找一位阐教大仙，说是他正在外历劫，怎么样？师兄，哎，师兄，阐教大仙云中子到访渡仙门，师尊叫你过去呢。阐教啊！道友，望请有失远迎。玉虚宫云中子见过忘情道友，引来九霄神魔劫。世间传闻，此子名叫长庚，是你渡仙门弟子。九霄神魔劫已有1000年不曾现世，想来此子天资非凡。你修仙之人修不到金仙的，仙苗被你渡仙门给教坏了，看他够不够格入我阐教法门。我渡仙门各大山门的弟子，并无长庚之名，想来是坊间以讹传讹传错了吧？我就在你渡仙门住下了。去，给我备个好房间，要干净点的。若有一丝灰尘，回去我就禀报师尊，说你渡仙门怠慢阐教金仙，让你渡仙门从此关门。看来西坊教已经先行动手，局面稍显有些麻烦。不过你放心，我还有备用方案。备用方案？这世间修仙分为人、阐、劫3教。既然仙门与阐教都不行，我就只需将修仙之事引向邪教。师兄，怎么了？邪教大仙赵公明到访渡仙门，师尊叫咱们过去。邪教又来啊！我听说你们渡仙门有一个叫长庚的，渡了那个什么九霄神魔劫，认识一下，以后咱们就打交道。我渡仙门各山门的弟子，并没有长庚这个人。你岁数大了，记性不好了，找着呢我就走，没找着呢，没找着我也走，行吗？我这住了2、3天，你给我安排一下。你们那么多人，所以你安排的地方要大一点，还有吃的喝的，反正你安排了。若是寻常人走到这一步，恐怕已经无计可施了。你是小混蛋，不是寻常人。仙子懂我。这世间呀，虽有3教，但并不只有3教之人才能渡劫，这是一个盲点。我只需要好好利用这个盲点，将长庚的身份推往东海。又是我。高人族公主江思儿率南海明珠瑞士拜见渡仙门各位长老。我听闻长庚大仙就在此。长庚不是渡仙门的弟子，公主去别处找吧。为鲛人族友人安排住处。1000年了，
你还是不肯安静下来呀？围住这个女妖，别让她跑了！跪下！小混蛋！竟敢算计我！总算赶上了。小混蛋，我好心救你，你却派人来抓我。仙子误会呀，我是在救你。救我？仙子，那不管是谁，那引你去拿走定海神针都是陷阱。就算你真的得手了，一定会遭到反噬的。可我说过，我不在乎。可是那三仙岛的人在乎呢，你得为他们想想啊。你怎么会知道三仙岛？行了，来也来了，有什么事直接说吧。这云霄仙子并非无情之人，他所做之事呢，也皆为身不由己。这一个人呢，做事若是身不由己，说明他一定会有牵挂之人。这既是牵挂之人，就是咱们月老的专业了。所以有请月老为我们找出云霄仙子所牵挂之人吧。这可能行吗？啊，他只是一个月老，他也就管姻缘司可以，他也就牵姻缘线可以，这事他管不了啊。非也非也，东木公，亲有血缘，皆是姻缘。红线呢，只是主婚配，但我小月老可不只有红线呢，我还有黑的、白的、绿的、蓝的、橙的、花的、黄的、你的、我的、他的、大的、小的、粗的、细的。好的，问他啊，问仙子，你就想想，你要是殒命东海，三仙岛的人会怎么想？他们会多难过？可你知道，若我不这么做，我又将失去什么呢？仙子，有的时候豪夺强取，那并不是上策。你是志气卓绝之人，你应该能够明白的。明珠瑞士，结阵！这可跟我没关系啊！你强闯东海，火烧宝莲厅，该当何罪？你觉得我该当何罪呢？大胆妖女，当我东海无人吗？哎呀，仙子，不可莽撞！四儿，妖女住手！你别伤害她，你别伤害她。说，大殿下，就是现在！仙子，活下去，别被利用。是。大殿下击退了妖女。大殿下击退了妖女！大殿下是英雄！大殿下是英雄！大殿下是英雄！大殿下厉害！大殿下击退了妖女！这一切，莫非都是陛下的安排？陛下真是高瞻远瞩，惊天伟地，将一场兵祸消弭于无形啊！老奴就是再修1000年。也及不上陛下的一丝须发，再修10000年，也及不上陛下的一片鳞甲呀！孤没有设计什么呀？
那个陛下，那这是鸿运所佑，天命所归，任何灾难在陛下面前都能逢凶化吉。只是老奴不懂，为何要将仙元剑之事告知云霄仙子呢？哎呀，这冤家宜解不宜结，由他去吧。如此收场，哈哈哈，正好正好啊！只是可惜呀，可惜什么呀？当然是可惜家人了。老家？哎，他是鸿蒙初辟时第一抹彩云，是通天圣人最得意的弟子，3界最年轻的准圣。以这位仙子的天资气运，照此修炼下去，必能于日月麒麟，受万方瞻仰。也不知他陷入了什么魔障，竟然横生戾气，自甘堕落。如何不让人贪买呀？妹子，妹子，妹子，可算应声了。去哪儿了啊？渴了没？困了没？伤了没？别人伤了没？大哥，你又开始婆婆妈妈了。小妹只是心血来潮，去胡闹了一番。又去胡闹？你又胡闹？你胡闹？你闹？你叫我一块儿啊？闹大一点。记住啊，以后切不可一个人闹，2个人且可闹。2个人不够，咱结教人多，再叫点人吧。此事与你、与碧霄琼霄，还有结教同门都无关，只能我一个人去做。这胡闹嘛，这么严肃干嘛？瘦了啊，黑眼圈也出来了，吃饭没好好吃。大哥，大哥，在这儿呢。哎，看不到我吗？大哥呀，你都碰到我了。大哥，你别来这套啊！这儿灵气稀薄，你知道吗？不是什么我满格什么稀薄。我听不见了。哎，别！难怪这小混蛋可以知道我的行踪。小混蛋！大殿下是英雄！我要赶紧睡觉，上天庭邀功，没事能一劳永逸的。嘿嘿。哎呀！李长生，李长生，开门！开门，李长生！奇怪，这怎么都不开呢？啊！那别处的门都跟纸糊似的，怎么就你的房门这么厚实啊？哎呀，夜叉将军，这么晚来找我有什么指教呀？还跟老子装蒜？你自己做的事情自己不知道？我做什么了？喝酒啊！咱不是说好了，你帮我摆平云霄仙子，我便陪你一顿酒吗？哎呀，将军，这一句戏言而已，何必当真呢？我白天有些累了，我想早点睡觉啊。不行，老子不爱欠债。今天这顿酒，你喝也得喝，不喝也得喝。哎呦，将军，我想要睡觉。来，先干为敬。你小子酒量可以呀，居然跟老子持平，面不改色。就这酒吧，喝来喝去都一个味儿，难喝。难喝你还喝这么多？这不是为了陪你吗？再说了，莽汉喝酒天经地义，老子白长这么凶残了。要是被那些鱼呀、虾呀看见我滴酒不沾，岂不惹他们笑话？这时间一长，也就习惯了，不就捏着鼻子往下咽吗？这倒是。
这酒的好喝，恰恰在于它的难衡。世间有些事分那么清，确实也没什么意思。说得好，说得好。你小子，别看长得弱不禁风的，但是总是可以说出一些有意思的怪话。哎，要是人族都像你这样，那咱们之间也就没必要天天作对了嘛。这人龙矛盾本就是上古结下的，你现在来清算，肯定是大家都不舒服。龙王陛下也是这么想的吧？陛下的心思，你怎么知道啊？那不然，龙王陛下为什么要请杜仙门的人跑来龙宫和解，还让最敌视人族的大太子殿下来主导这一次和解，不就是想让他明白，这人龙和平来之不易吗？厉害厉害。那我也实话跟你说吧，本来大殿下是没准备把你放回去的，但是这一次啊，你在龙宫可是立了大大的功劳，大殿下已经答应了，明天一早把你送走。宝莲厅的东西，你要是喜欢，随便挑啊。夜叉将军，你对所有人都这么推心置腹啊？怎么，听不惯？不是，你就不怕你这么泄露军机，殿下回去踢你屁股？哎，这你也知道啊？老子毕生最大的心愿，就是为殿下挡上几刀。哎呀，我就是死，我也觉得值了，踢几下屁股算什么呀？多么朴实无华的理想啊！要硬要说来，我还真是有一个理想，说说看。我想有个名字。名字？我们这些河津虾鬼的，原本是没有名字的，生来是虾就是虾兵，生来是蟹就是蟹将。我这个夜叉，也就是个范成。你呢？你的理想是什么？我的理想，我的理想是活着。你什么时候死的？我说的是好好活着，稳稳的活着，活下去。求长生，问大道，看遍大千世界，各处芳华。你说的什么？我也听不懂。反正我觉得你现在就可以做啊。小莲，别等了，再等就不是那个味儿了。你那夜叉一族寿命悠长，你哪能跟我们这些浮游朝生暮死的心情比啊？我们光是在这命数里面挣扎，不沉溺下去，就已经是拼尽全力了。那我要是还停下来，去欣赏一下路边的风景、花花草草，那实在是太奢侈了。这夜叉长得虽然凶狠，但心倒是好。日后要是有机会去渡仙门，我再请你喝点好酒。干了。不，真难喝呀！小嫂，没事吧？小嫂，小嫂，小嫂，离开这儿！
千冷师姐，咱们这样跑下去也不是个办法呀。这附近就没有雪月城的盟友前来助阵吗？我自幼就很少离开雪月城，和江湖上的人也没打过什么交道。莫说是寻盟友了，我连雪月城有些什么盟友都不知道。那怎么办呢？有了！啊！阿爹临走前给了我样东西，有了它，这附近的盟友自会前来相助。这什么呀？一支穿云箭，千军万马来相见。哦，我明白了，这是雪月城的求救信号。只是这烟火可见不过100里，这附近真有雪月城的盟友吗？白痴！哎，你这刚醒你就骂人，你才白痴呢！你不许骂他。哎，跑！什么？快跑！千冷师姐，他说快跑什么意思啊？有人先一步把他们劫走了。这附近有雪月城的盟友吗？剑心种。行了，到这儿就可以放心了。剑心种外设有奇门阵法，寻常人根本进不来。多谢2位兄弟了，敢问2位兄弟尊姓大名？何去？何从？好特别的名字啊！没时间寒暄了。放心吧，适逢华神医正在剑心种中采药，我这就送他过去。哎，这位雷兄弟啊，不如和我去一趟剑阁吧，老爷子应当想见你的。老爷子是谁啊？笨啊！老爷子当然是剑心种的种主了。种主？嗯。哇，这好多剑啊！这儿真是比雪月城藏剑阁还威风呢！哎，对了，米轩师兄，你为什么会出现在这儿啊？我是来剑心种办点事儿。哦。结果刚到这儿就发现，天空炸响的那支千城令，能有资格用千城令的人可不多，我就赶紧赶了过来。结果发现是你。哎，刘姐，快来啊！这柄是麒麟牙，是麒麟剑手吕修熙的佩剑，剑柄上能排第16。哦。麒麟牙杀性太重，你若真想碰它，那么很有可能受伤的是你自己。老爷子，要求见的落霞仙子的弟子是谁呀？在下骆明轩，正是落霞仙子的弟子。哦，你师父近来可好啊？还行。是不是还和当年一样的貌美啊？啊？那个，你要的剑，老朽已经给你铸好了。哇！重剑无望，轻剑别离，长剑凤凰，双剑勾芒结尘，3尺剑般若一目，一共7柄剑。7柄剑，这么大方？多谢老爷子，你拿去吧。至于你嘛，好像看着很眼熟啊。听雨啊，许久未见了呀。你老认识这把剑？听雨观雪，万花闻风，风雅四剑，乃是我年轻时所著，我自然认得。风雅四剑
是您所铸？那莫非您是李素王？哎，等，您不是已经死了吗？你才死了呢！我不过是20-30年没在江湖上露面罢了。谁说我死了？那这个江湖上面说，剑心主的种主现在是李素王的弟弟李素臣。哎，这个江湖传言也不可信啊。外公，孙子刘无节不孝，见过外公。快起来，快起来！剑术有成，便不算不孝。你既然得了这把天羽剑，想来是见过你姐了。好，哎，你姐啊，才是真的不孝啊！她明知道我一个老头子在这剑心冢里面孤苦伶仃的，也不来陪我。你说我又没有非得逼着他，让他当这个剑心冢的冢主，他那么怕我干什么？这天羽剑就算是对他的惩罚，我没收了。啊！莫急，今天晚上啊，你来剑阁，我再送你一把更厉害的剑。外表没有一点伤，但脉象就可以乱成这样，还真是罕见。叶姑娘，你没事吧？没事，我就是有点累了。脉象怎么会如此之乱？他们要来了，我们快走。我们已经到了。师叔，随我回去。你要忤逆师门吗？可我偏偏有2个师门，但你姓唐，为何非要如此？难道唐门真的要做叛蒙背义之事吗？这不是你该想的事情。身为唐门子弟，你只需要懂得遵从。可百里师傅告诉我，凡做事之前，先问本心。够了，唐莲，你姓唐，唐门的唐。当初是你们送他去雪月城，如今却要斩断他与雪月城的关系。百年世家，先求唐门，就是这么对待门内弟子的吗？唐莲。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你可是唐门这一辈最优秀的弟子，我希望你不要做出错误的选择。唐莲，叶姑娘，你赶紧走，找到最近的兵营，走。叶姑娘，小心！好久不用这类武功，都会忘记叫什么名字了。自在心中神功。对，就是这个名字。叶安石，在天外天我叫叶安石，如今再回中原，还是叫我吴心吧。多谢大舅。我当是谁呀？上回放你回到天外天，这次你竟然还敢跑回中原？放我回，就凭你？走了。截住景霞了吗？今日得到消息，暗河苏家家主苏沐雨和谢家家主谢奇刀合力阻止李寒一北上，但李寒一看穿了埋伏，最终突围而去，目前行踪不明。看来
暗河已经动手了，老九也太擅作主张了。唐门三老呢？那3位老爷子原本不想露面，可那时李寒衣已经突围而去了，他们迫不得已现身，也没有追得上。至于唐门为何会和暗河联手，我猜是九皇子在动身之前就已知晓了唐门，他们知道殿下与九皇子的关系，便以为这是殿下下的命令。老九为何会如此确认暗河会和他协作？因为九皇子他冒充了一个人。谁？萧楚河。外公，我来了。你来啦？吴外公要给我一把什么剑？当然是世上最好的剑之一啦。最好的剑之一？莫不是在剑谱之中？来，你看看这两边的剑谱，10大名剑，乃是当今世上最好的剑。你看看，这剑谱第10，无忧，其剑银白如玉，剑身修齐秀丽，不似人间之剑，隐隐有飘然的仙风。现传人不知。这剑谱第9，霜雪，其剑乃是雌雄双剑，秋之霜，冬之雪，单剑平凡，可是双剑合璧，却有神威。现传人不知。这剑谱第8，皓阙，其剑可称得上人间正气第1剑，浩然正气，可斩千魔。原北离大都护所佩之剑，现藏于天启城的天剑阁，由剑奴守之。这剑谱第7，洞千山，其剑的剑气是浩瀚无比，一剑起动千山，起万朝。这10大名剑之中，唯当是铸剑师所铸之剑，现传人不知。这剑谱第6，青霄，其剑乃是望城山的镇山之宝，历任掌门所佩之剑，现传人为望城山掌教赵玉珍，位列5大剑仙之玄剑仙。你再来看看这边，这剑谱第5，破军，其剑钝而厚重，非天生神力不能无，称王霸之剑，现为怒剑仙严战天佩剑。剑谱第4，这世上的剑，有的是4个字，有的是3个，最多的是2个字。但是这把剑，它只有1个字。心。对，这剑谱第4，心，唯一一把以单字命名的剑。这剑可通灵啊！它与剑主心意相同，剑意纯粹，可断凡剑剑意。其剑为剑心中历任传人所佩之剑，现传给雷无节。外公是想把这柄剑传给我？这把剑本来就是你母亲所佩之剑，现在由你来继承，那也是理所应当的嘛。不过，有人认为，剑是剑，人是人。比如你姐姐，她不愿意接过这柄新剑，却偏偏跑到那个昆仑去求什么铁马冰河。但是有人觉得，剑即是心，心亦可作剑。比如你的母亲。
外公能给我讲讲我母亲的事吗？你母亲是一个非常好的人呐，她善良聪明，性格温柔，又是天下难得一遇的奇才呀。哼，若不是遇到那个天杀的雷梦莎，她定会是剑种的传人的。母亲是怎么认识父亲的呀？这个雷梦莎与他的那个好兄弟百里东军，到我这剑心冢来造访，不好好的待在剑阁里，却非要偏跑到那剑心崖。你跑到剑心崖也就算了，可他偏要与新月比武。你比武也就算了，可他偏却赢了。你赢了也就算了，可他偏……外公，我怎么听出了一股吃醋的语气呢？从那以后啊，你母亲新月天天吵着要和这个雷梦莎去闯荡江湖。我就想啊，这闯就闯吧，这年纪轻轻的，总不能一辈子窝在这山谷里吧？更何况这雷梦莎也是一表人才，又是世家子弟，于是我就答应了。哎呀，这些年啊，我真是后悔呀！我就问我自己，我为什么要答应呢？我就应该把他给留下来。哎，小子，你说说，如果当初我要是留下来的话，那是不是跟今天就不一样了？是，那就可能没有我了。哎，你这个臭小子啊，你的性格怎么跟你父亲是一模一样啊？一副子没心没肺的样子。外公，你不是还有我和我姐吗？我们会经常来看您的。看我可以，打我剑的主意不行。外公，你自己说要把新剑传给我的，你可不能后悔了。哈哈哈！你个傻小子啊！这把剑可不是一般的剑呐，就算我要送你，那也得看它应不应你呀。再见。哎，小子，你不要总想着如何控制这把剑，你呀，要用心的与他交流，他才会回应你的。再试试。小杰，好久不见了。阿娘，真的是你吗？阿娘，我只是你心里的想象，是心剑与你产生了共鸣，幻化出了我的样子。阿娘，我真的好想你，阿娘。我和姐姐还有外公都已经重逢了，若是你和阿爹还在的话，我们就可以像小时候那样一起生活了。傻孩子，没关系，只要你心里一直想着我们一家人就永远在一起。对了，阿娘，我现在已经是青龙守护了，可是我不知道作为一个真正的守护到底应该做点什么。在我回答你之前，你先告诉我，你为何执剑？因为我有想保护的人。对于守护来说，执剑的意义就是守护想要守护的人。想要守护的人，守护想要守护的人，守护想要守护的人，守护想要守护的人。好，时隔10年，这把新剑终于有了自己真正的主人了。守护想要守护的人，阿娘，放心吧，孩儿定不负使命。
小子，听说你躲了一夜的追杀，赶紧回去休息吧。明天一早，再试试这把新剑的威力。外公，你这剩下的剑你都还没讲呢。虽然说剑谱前3甲我已经听过很多遍了，不过呀，从天下第一铸剑师的嘴里讲出来，那还是非同凡响的。好，我就应了你。来，这剑谱第3，铁马冰河，其剑乃是世间极寒之剑，原封在昆仑之巅，曾为绝世昆仑剑仙所有，现为雪月剑仙李寒一所配。阿姐可真是厉害，不继承新剑，去继承那把更厉害的。我说你这个臭小子啊！既然有了新剑，就应该说新剑是最厉害的。咱们能输给阿姐不丢人。这剑谱第2，大明朱雀，其剑为无双城镇城之宝，现藏于无双的剑匣之中。这剑意锋锐，出剑必见血可翻，现为无双城的城主无双所有。也不知道无双什么时候才能拔出这把剑。能拔出大明朱雀的，就证明他已经是剑仙了。那就只剩下最后这一。外公，这最后一柄剑怎么是空白的呀？我告诉你，这剑谱第1，天斩，天下第1剑，天道之剑，非天命之人所不能持。现供于钦天监，有国师齐天辰守之。这天斩乃是开国皇帝留下来的神剑，已经有几百年未曾现世了。我虽然是剑心中的种主，我也没有见过此剑，自然也就画不出来呀。这几百年都不现世，他不会都锈了吧？不会的，不会的。像本朝的开国皇帝那般的天命之人，又岂能是那么容易便出现的？丫头啊，这个年轻人的伤怎么样了？他的问题啊可就大了，他的隐脉受了重伤。世人皆知显脉乃是指奇经8脉和12经长脉，还有15络脉。但其实人亦有隐脉，因为人的内力便是藏于这隐脉之中。此人隐脉受损，不能用武，但是我能感觉到他的隐脉中有股可怕的力量。如果这股力量反噬，那么他就会陷入很危险的境地中。他之前应该遭遇过了一次反噬，只不过这次反噬并不严重，所以只是有些气虚，补一补就好了。但是以后嘛……怎么，还有我的小花锦看不好的病吗？你别说是我，就算我师傅来了，估计也医不好。至于我那个3心2意的师兄，怕是也医不好吧？你是说那个枪仙司空长风吧？师傅说啊，若是师兄只注重医道，那么这天下间便没有他治不好的。可是师兄又学医又练枪，还跑去当什么城主，这般3心2意还怎么学医啊？你倒是专心钻研医术了，跑到我这剑心冢里采了1年的药材，
我诱惑了你几次跟我学剑，你都不肯，怎么就没有看到你把他给医好啊？我还小嘛。还小，强词夺理。你醒了，好点了吗？好多了。你放心，以后我一定不会再让你受到伤害了。哦。先把药喝了吧。3日过去了，你终于能下床了。多谢神医。不用谢我，我只能帮你小忙。你隐埋的大伤，我治不了。这话我已经习惯别人说了。我之前在药王谷里看到过一本古书，上面记载了一种医术，叫捕魂之术，能令枯木逢春，结泉涌水，逝去的花草能够重生，断去的魂脉也能够重连。只是书上并没有记载捕魂之术的正确用法。可能早就失传了吧，毕竟师傅号称医术天下第一，也并不会这捕魂之术。这么说，你是新百草的弟子？是啊。这几天啊，千落师侄已经和我说了，你是长风师兄的弟子，所以你也应该叫我一声小师叔。你今年多大？你别看我小，我可是有大志向的。什么大志向？比如治好你的伤，我是认真的。我信。对了，他们说你那天通过什么流转之阵将内力借给了他们，是一本什么书啊？能给我看看吗？可以。此书乃是如剑仙谢轩所写，修炼此中功法，可以慢慢修复隐脉。真是本奇书。你要是想，就请你多看几日。不用了，我已经都记住了。想不到小神医竟还是过目不忘的天才。但是你那个姓雷的小兄弟可不能再等了，他每天着急想要出种去那雷家堡，还说如果去晚了就要被姐姐一剑给杀了。什么姐姐啊，这么凶？天下前5的剑仙，你说凶不凶？不过他既然这么着急，那我得去拜访一下李种种。萧瑟见过李种种。你的身体好些了吗？好多了，多谢种种相助。哎，这都是华锦的功劳，老朽也没做什么，只是没有想到我能够再次与你相见呐。对了，你对暗河的追杀有什么想法吗？暗河向来是不死不休，如果是专程为了杀我们，那应该派出更强力的杀手才对。怎么，苏昌黎还不够强吗？我们之中最有可能是目标的人就是我。若是请东暗河为求稳妥，应该请出纸伞鬼苏沐雨这样的高手。所以我估计，这里面应该是另有阴谋，或许跟我们此行的目的地有关。雷家堡、英雄宴，这些也只是我的猜测罢了。当务之急，是我们要快点赶往雷家堡，在敌人的阴谋发动之前，就还有回旋的余地。
你刚才说你叫萧瑟？是。不管以前是叫什么，以后也只会是这个名字。暗河的那些人惧怕我剑心虫，不敢硬闯，但也未必会离开呀。今天晚上我就去击退他们，明天一早你们就走吧。怎敢劳烦种主亲自动手？我外孙为你，我为我的外孙。真是个大好杀人夜呀！你在担心剑心种帮助他们吗？那何惧何从二位护剑师我们见过，单凭他们二人的剑术，与你相差甚远，不足为惧。除了他们，剑心种还有别的高手。啊？别的高手？谁？剑心有月，睡梦杀人。李新月已经死了很多年了。李新月是死了，但是心剑未绝，教他剑术的那个人也依然在。您是谁？天下第一铸剑师，李素王。巨剑腾空，天下第5名剑破军的仿剑，乃是我年轻时所铸，也是许久未见了。是柄好剑，只可惜被握在正确人的手中，杀气太重，毁了一把好剑。剑本来就是凶器，在我面前论剑。外公，外公，我自己的事情自己了，您不必替我说道。此人不好对付。我遇到不好对付的人多了，你看我不活得好好的吗？再来问一次剑吧。我有一剑，剑仙李寒一所传，名赤落云剑。新剑，好。剑不是凶器，是你的朋友，死在这样的剑下，无妨。刚刚我的确胜了你一剑，还不足以伤你吧？对于杀手来说，输了便是死了。又是傀儡，不必追了，这只是他的脱身之术，区区一个木鹰不足为虑。小子，你没事吧？刘姐，哎，喂！刚刚苏昌黎那一剑，是前辈动的手脚吧？是的，就是刚刚我和他对的那一剑，我已经把他的真气给激得混乱了，可是他却感觉不到，所以在和小杰对阵的时候，他还误以为自己躲过了那一剑，最后偏离了1寸，被震断了心脉。前辈为何如此？小杰天赋很好，可是有些心软了。我能够感觉到
他的剑是君子之剑，然而君子之剑也需要有杀伐气。他的剑求胜，而不是求生。这江湖险恶，这样的剑会活不长久的。我不愿杀人，人却要杀我。不管是不是江湖，永远都是这样。前辈的担心我记下了，还请把雷无节放心的交给我。若不是为了你，我也不会迫使小姐做出这样的事来的。前辈什么意思？4年前，我的女儿死了。如今，我希望我的外孙能够平安的回来。萧瑟记下了。救命之恩，萧瑟永世不忘。若有缘，再来求见。等一下，这个给你。什么东西啊？我知道你有钱，随身带着金贵的蓬莱丹当糖果吃，但这个不一样，就算再怎么要死的人，吃下它都可续命3日。到时候你再出事的话，吃下它，3日之内找我，我救你。好。那萧瑟是什么人？你怎么向他鞠躬啊？他说他叫萧瑟，不再是以前的那个人了。但是有一点是不会变的，他姓萧。只要他姓萧，那么他所做的那些事情，就永远不会有结束的一天的。跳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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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我要不要过去啊？师傅也没教我怎么安慰男人啊。陆明轩，你不用担心我。其实，我早就想到会有这一天。踏上江湖路，有的时候你不想杀人，人家却想杀你。我都明白的。所谓身不由己，就是这样。可是这些都是错的。大家打打杀杀，仇恨不断，永远没办法终结。这不是我心里想要的江湖。我知道，你要的是鲜衣怒马，把酒当歌。是我想的太简单了吗？你知道我心中的江湖是什么样的吗？我曾经以为，江湖跟朝堂一样，只有无尽的人心。直到我遇见了你，遇见了无心，还有天外天、雪月城、暗河。我现在觉得江湖是一面镜子。镜子。人在面对镜子的时候，看到的是自己；面对江湖的时候，看到的是自己的内心。